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Make 大叔，今天就再度来到永和的鱼中月水产。这是这间店正面的样子因为上次有人讲说我没有吃到这间店的招牌，所以再度造访。好，事实上今天老板这边有贵客来临，所以就他们吃到一半不想上镜头。好，那我就点点看这个胡椒虾。好，那有人讲到说这个战斧猪排跟鸡柳才是他的招牌，那我们就试试看。哎，老板你好。哎，你好。好。哦，您现在要用胡椒虾啊？对，胡椒虾。因为上次有人跟我讲到说这个战斧猪排跟鸡柳才是贵店的招牌。好。所以我就点点看。好。那等一下我再来看。哎，好。然后胡椒虾应该也是这边招牌，那也就来一份看看。哎。上次吃那您贵店的泰国虾还蛮新鲜的，谢谢。哎，我看那个留言的应该是一个女孩子啊。女孩子。哎，对对对，哎。招牌料理。马上来尝尝看啊！老板有没有讲解一下这鸡柳特殊之处？哎，那鸡柳是我朋友腌的。啊？我朋友腌的。哦，朋友腌的啊。所以秘诀只有他知道这样子哦。他是帮他销售。那应该会有什么秘诀吧？比如说这个新鲜的鸡肉啊，还是腌料？他也是都当天宰的鸡。哦，当天宰。下去腌制。啊哈。他腌制大概要腌一天。哦，一天。那里面的腌制物的配料是他自己配出来的，所以就不会去问他那个香料的部分。OK， 好。战斧猪排，我这边有看到，好像蒜头跟八角啊。对，应该还有米酒哎。没米酒。没有米酒。好，没关系，就不用全部讲出来，那有看到的部分就好啊。在这边看到，闻到这个味道是蛮香的。那这个自己，我老婆自己腌的。哦，老婆自己腌的啊。对。啊，这个都选用台湾的猪肉。台湾猪，哎，对，现在要很强调这个台湾猪。因为战斧你用进口的没有复合成本啊，复合成本反而会比台湾的贵，这样，因为没有人要切，所以便宜又好吃，对，食材又新鲜，对，台湾的就是比较好。大一碗呢、啊？呵，好，这个现点现烤。哦，泰国虾都是哇跳跳哇跳跳，可以看到这个，其实今天剩的不多了，卖的也还不错。好，那墙上的话就有这边应该算是现有的菜单啊，会变化的啊，可以参考一下。哦，很多种很多种。好，那泰国虾就是现捞的啊，哇跳跳哇跳跳。这很漂亮 ，OK， 好，那这值得一看了啊，活跳跳，活跳跳。这个拍出来可能会比较残忍一点。没关系啦，因为我们这是食物频道，哎。这个不能做坏事。尊重生命啊。品尝美食，但是我们不虐待生物。好，再加入这个佐料，大概要煮多久？大概八分。八分钟。煮的时候大概八分钟，然后再加烘干的话，大概四至五分。OK， 好。啊，都是活跳跳、活跳跳的哦。好，那汤青菜是菠菜，上面就是有油葱酥跟蒜碎啊。那现在吃吃看啊。嗯。啊，因为我个人很喜欢吃蒜啊，所以这个会很加分，个人觉得很加分。嗯。
哦吼吼，蒜头很新鲜呢、啊。好，很亲切的小店啊、哦。其实老板跟老板娘都蛮亲切的，只是老板娘比较害羞一点啊、嗯。嗯，调味很清爽。好，那汤青菜我觉得是90分，因为还蛮合我的胃口的啊、哦。我是稍微有比较水一点啊、哦，我是口味还 OK。好，那这个就是烤鸡柳啊，那人家讲说这个才是真正的招牌，那现在就吃吃看啊。啊，感觉还蛮嫩的啊，加快买，加快买啊。嗯，嗯，很嫩。哦，感觉这个腌料里面好像有豆腐乳了哦，蛮香的。嗯，哦，确实好吃啊。那这个鸡柳就嫩嫩的，嫩嫩的。嗯，那味道我们还蛮特别的，微微的甜，然后微微的咸，然后带着这个鸡肉的香气，然后也不会柴耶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哦，这个小孩一定会很喜欢，这个嫩度很棒，烤得很棒。嗯，哦，相当适合配啤酒。嗯嗯嗯。然后现在我相信了啊，这的确是这家店的招牌，很美味。好像还带一点柠檬的香气啊。嗯，哦，的确很好吃啊。好，那分数我就给满分好了啊，的确很美味啊。啊，等各位朋友来品尝看看啊，真的是很好吃。啊，好吃的话就吃吃看啊，反正它这样单点价钱也不贵啊，70吧啊，好吃。然后也蛮厚的、啊、好，期待已久了。那这个就是战斧猪排啊，看起来的确好像蛮厉害的、啊。好，那现在就吃吃看啊。好，我想这个要对着自己拍了、啊，不然这样各位看不清楚啊。稍微有点肥滋滋的感觉啊。好，就先从这一块开始啊，看起来蛮赞的啊。嗯，啊、哦，的确很美味啊、哦，然后肉质很细致，然后很香，甜咸甜咸的味道，腌得很入味。嗯。啊，烤到刚好熟、哦，然后，嗯，猪肉的味道很细致啊，啊，有这个，因为我从外面咬嘛，先咬到这个油脂的香气，啊，再吃到这个猪肉的鲜甜味，嗯，很好吃，它油脂的味道也很够，嗯，嗯，很棒，然后还有略带点这个骨头的这个香气啊。嗯，好吃。哦，很棒的下酒菜的感觉。然后面就有带有这个香料微微的香气啊，八角啊这些啊，蒜头，你、嗯、看到还在滴油。哦，但是很香啊哦，微微的肥啊，啊，非常适合配酒。嗯。哦，东西现点现做的就美味啊，很好吃，嗯，啊、哦，的确是招牌啊，赞啊，
这个油脂味道非常棒啊，嗯，好吃，但是刚刚好，刚刚好，不会太咸，不会太淡啊。嗯，啊，吃到后面这边就稍微有带点骨头的香气，啊，很棒，嗯。如果上面再撒一点白芝麻或者是胡椒粉，会可能会更棒，嗯，它稍微比较单一的口感，哦，这个时候应该配啤酒，嗯，好吃。好，那最后这次我点的是胡椒虾，那一共有八只，刚刚之前都是活跳跳活跳跳的，哦，好，那我就直接给它剥成虾仁，嗯，个头还蛮大的。好，那剥好了，有一只我剥失败，所以看起来比较小只。好，今天我点的是胡椒虾，那活的虾的话，它的这个肉质就会很鲜甜，然后加上这个重口味的胡椒，就会很强烈的凸显出它的风味啊。嗯，肉质 Q 弹好吃，还蛮大只的了，虾子都蛮大只的，嗯，就它头比较没有高了，但是它的肉是带着一种奶油味的鲜甜，应该说略略带着奶油味，然后这个很冲突的味道，重口味，然后加上这个它本身的鲜甜，很美味啊，嗯。哦，真虾啊，哦！老板有讲说，这个泰国虾才是他们的招牌啊，确实是啊，因为是活的虾子，然后加上这个各式各样调味都很美味啊，只要是活物了，哦，虽然残忍一点啊，但是它就是很好吃。嗯嗯嗯。啊，今天虾子很好吃，嗯，很 Q 弹呢，啊。啊，活的虾就很弹牙，嗯，像这个应该是略带点中药的胡椒盐啊，很会凸显出它这个虾肉的鲜甜，嗯，很好吃，嗯，好赞哦，也很推荐，啊，那这个我也是给满分，很好吃啊，啊，但这个鸡柳跟战斧猪排也是很美味啊。好，那个人有留签名在这边啊。那这家店的东西真的是蛮美味的，很用心啊。哎，老板都很好吃哎，战斧猪排跟那个鸡柳都很美味。谢谢。哎，是。因为战斧是自己去调那个酱汁的。哎，是。所以战斧的酱汁是自己调的。那鸡柳是朋友他自己在卖，所以他调的。哎，是。那然后就放在这边给我们帮他推广。哎，是，嗯，哎，他有在推那个鸡排店哦，难怪那么好吃啊。对，所以他那个酱汁是他自己研发出来的。哎，是，嗯，哎，都很好吃。哎，今天那个泰国虾这样调味，我觉得很赞哎，它这样重的胡椒盐跟那个鲜甜的虾肉就产生强烈的对比。因为泰国虾比较奇怪，是它一定要有盐巴去搭配它。哎，是，才可以引出它的更可以引出它的甜味。哎，是。那如果你单纯去煮的甜味跟加盐巴的甜味会有差，哎，嗯，一样是好吃，可是盐巴还可以顶甜。对对对 对，就这次感觉比上次还要很好吃更多哎。对，那个有差。哎，是，因为它入进去之后就会引发它的甜味。嗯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就很推荐各位朋友来吃吃看。啊，那就像老板讲的一样，这次我是泰国虾。就感觉特别好吃啊，需要这个盐巴引出它这个泰国虾的鲜甜味。好，那个人觉得这次吃的话，用餐感受都非常的棒啊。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拜拜。好，那最后还剩一些时间，就乐华夜市走一遭好了。
哦，这家鲜科海鲜炭烤专卖店，他们也是有泰国虾的、啊。那个人觉得泰国虾就是要吃活的，比较能够吃出它的鲜甜。这边是红梨甜甜圈的。机会糖饼，哦，这个好久没看到了、啊。哎、欸，你好、啊哦，这个就是特殊造型的鸡蛋糕啊。OK。哦，应该生意也蛮多的，哈哈哈。啊，那我就先往后走好了啊。啊，因为今天是平常日，所以夜市的人稍微少一些。啊，这是那个很有名的三鲜羹呢。好，那有朋友讲说这家的蚵爹很好吃，下一次好了啊。啊，这个是阿国虾仁羹。记得上次有一个妹妹还蛮活泼的，后来都没看到了，哈哈。啊，这个是杏仁茶油条。有在飘雨，这是苹果牛奶，然后这个是我之前曾经做过的咖喱王子的。啊，音乐声音蛮大声的，我就用我的声音盖啊。那这个就是乐华夜市，哦，蛮大声的哦。然后这个是暖心爆米花，哦，寒天 Q 棒。这个之前拍过了啊，那个。卡通鸡蛋糕还蛮好吃的、啊。东石海鲜热炒。啊，这个是小妖精。不知道各位朋友喜不喜欢逛夜市啊？我说这个是乐华天下。哦，那手机可能都有微微的震动，就不好意思啊。我尽量不让它晃，尽量。又有音乐声音。
好，这个就是白糖桂，今天又有开，可以参考一下。我刚好就那一摊声音开特别大声。这个是我们家小孩很喜欢吃的日船章鱼烧。好，那这个是祖传三代，现在第一代蛋黄芋头酥，我小姐笑容很甜啊。哇哇哇！又有音乐，麻烦啊！好，现在这个老板娘没看到，大概在忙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夜市的尾巴。好，再就是这个霞记 QQ 地瓜球、葱抓饼。啊，这边有烤鱼了。我下次再找机会来吃。老板问过我什么时候来吃，好几次。啊，那这个是菜根香蒙古烤肉。啊，润饼啊。啊，这个是何家家葱油饼，也蛮好吃的啊。啊，这个是日式珍珠红豆饼。哦，又是要走到那个音乐很大声的地方。熊掌烧，啊，这一摊是新的，没有看过了，它叫做来叫鸡。啊，菜单照一下啊。啊，你好，哎 ，Hello。新开的店嘛，哦。应该是从那边调过来的。哦，调过来 ，OK。很好看，菜色都很多。OK， 好，谢谢哈、哦，老板也蛮和气的哈、哦，可以参考看看。哎，谢谢。啊，这边就有写，重点是泰式手撕鸡。他我看你平常都很。好，那老板蛮和气的，下次再试试看啊、哦。预约了好几间都还没吃，哈哈哈。啊。啊，那这个就是锅记也很有名。不好意思，哎、欸，还有摩托车会经过，所以自己要注意一下。然后锅鸡的话，有名的就是它的这个油饭，还有麻辣豆腐、啊。OK。这夜市几乎都看得到的，一口两口三口平价牛排，啊，就看个人了哦。不管人力都有，没有帮你带。好不好吃是看个人啊。现在觉得这个个人的口感有很大程度的影响啊，可能觉得我觉得好吃，各位觉得不好吃，然后各位觉得好吃，我觉得不好吃，所以说这个都当做一个参考啊，然后你自己去吃是最准的，你觉得好的话那就是好，不好就是不好。很好啊。啊，这个是乐华润饼卷。啊，至少啊，至少本人都是现场开箱，然后马上吃马上讲，所以也不会有什么作弊的空间啊。啊，照理讲啊，照正常讲，我应该跟各位的口味是不会差异很大了，因为我是
比较平时的去叙述我吃的口感。然后再加上我吃的都是小吃啊，所以说不会说距离很远的。哇靠，阿国开始排队排起来了啊，所以这个阿国可以注意一下，蛮赞的啊，人潮也是一个指标。啊，在这一摊就是这也很有名的老牌黑轮呢。好，那我跳过一些就是有音乐然后又是手机配件的店。懂吃懂吃的好大声啊！啊，这家就是也是很有名的红不发蜜汁烧烤啊，个人吃过好几次。啊，好吃又美味啊，又懂吃懂吃的。啊，暂时可以也不错，不过今天他的客人比较少一点。啊，今天是这个红不发蜜汁烧烤人超多啊。啊，再来是阿婆章鱼烧集合午茶。还有这个 M 嫂最爱的这个巴斯起司热狗，韩式的啊，热量超级高啊！印度拉茶啊，隔壁是猪大郎哎，猪血糕。听起来很像佛经的声音，哈哈。然后一般到这边音乐声音又会变很大声，所以我就用讲话的盖过去了。这边是梅子芭乐，然后隔壁是起司烤饼，啊，可以试试看。然后之前在临江夜市有吃过，然后这个是北回木瓜牛奶。啊，这家每次来这边时候都吃饱了，哈哈。台南府城小吃，好，那其他不是重点部分，我就稍微快点跳过。这个是四元炸鸡，我曾经有拍过，也很有名。然后每天不一定会开门，啊，可以参考一下。今天有开。好，这个是福冰牛排，他们招牌灯很漂亮啊，但是我没有吃过，哈哈哈。牛顿铁板烧，啊，这个是常常在一起，上次拍过了啊。好，那我选择性的跳过一些。好，那这个是很有名的天使鸡排，那鸡排确实也很好吃。胖妞，嗯，饮料店。这个就是很有名的花生卷冰淇淋。啊，方家园口味也不错啊。好，那这个是 BOSS 沙威玛，也还蛮不错的哦。
哦，那个家乡园炭烤鸡排音乐声音开很大声，哈哈。啊，再来就到这个夜市的头。是嘉味鲜麻油腿腐饭，麻油鸡啦，麻油鸡腿腐饭。啊，这个也是很有名的肥猪的摊。我感觉这个以前那个阿嬷好像没看到了。这边是麻辣鸭血，啊，乐华手撕鸡，它生意一直都很好。嗯，啊，东山鸭头30年老店。啊，这个水果很漂亮，可以参考一下啊。哎，你好，谢谢。哎，3包100，1包40啊。啊，这家也很有名啊，乐华蚵仔煎。我发现我居然没拍过，下次找机会再拍一下。好，那冬至刚过去几天而已，啊，想吃汤圆的朋友这边也有乐华汤圆。中加班买游戏啊，还 OK 啊，又有音乐啊。这边是娃娃机，然后有喝个很有名的鬼面系列啊，再是这个很有名的木瓜牛奶，1杯60，但是我现在都还没喝过了。啊，告诉您，今天真材实料，帝后，哎，好，黑轮，然后里面包蛋。嗯，因为老实说1杯60是稍微比较贵一点啊，哈哈哈哈。啊，杏花鸡排汤。我现在渐渐的就开始在下雨了。啊，在这个是米做的爆米花。好，那就希望各位朋友喜欢我的视频啊，那我也是很努力的拍摄了。然后就差不多有一圈了，差不多有一些我觉得没有意义的我都跳过了。那这个是鸟蛋达人。啊，金酥臭豆腐。
刚刚讲到泰国虾的事啊，个人建议就是还是吃活的会比较好吃的。它真的升天之后，然后你再煮的话，它味道就真的会变得不一样了，变成没有那么弹牙。好可爱哦！来造型篮球，很可爱哎。哇！好，那再来就差不多一圈了。哎，我已经讲过了，哈哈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逛夜市逛得开心，然后在这个鱼中月，然后吃的也很快乐，有点结巴的感觉。好，那各位来就祝你用餐愉快，然后逛夜市逛得开心。今天怎么了？好，那总之我们下部影片见，啊，各位朋友，拜拜。